从湖南跨省到贵州卖菜，大家见过没有？几点的火车？44。到哪里？到同路人。开始检票了啊！火车马上就要到来啊！你看大家争先恐后，疯狂的往列车跑去。那个火车呢要提前一点，提前一点啊！哦，到同仁去买了买。同仁当地没有菜吗？我们要挑扁担，我们要挑这菜。我们菜好吃一点，我们菜是自己种的。贵州那边人特别喜欢吃我们湖南的菜，哦，所以说我们菜好卖。哦。您卖菜卖了多少年了？卖的15年了，那6年就77了。一天能卖多少钱？卖20-30块钱，50块、30块、50块就没得了。因为叫我才会吃。哦，咱们这边的湖南菜的哦，可能就是包选的，我们就不想没包选的嘛。卖菜的钱够用吗？够用了，够用啊！够呀，那够用了，也省吃的了。您这个每次就是坐火车来回加上吃饭，一天得花多少钱？4万块。这到同仁多少钱火车票？我单上个5块，卖完了有50-60块。这那么多卖完卖50-60块钱啊？啊，卖不得，我说那么好卖，只亏8钱斤。今年多大年龄？83。吃饭能吃多少？要吃那个碗要吃31碗。您80多了，也可以休息了呀。休息5小时2碗，活成啥子？在家也不会咋办。我们这做生活没有什么这个，我们在城里去，没过了卖菜案了，不吃面了，没个馒头吃30块钱。直接在火车上就开始卖了啊！有就没了。太好了，这菜都是自己种的吗？到站了啊！大姐，这走那么快是要去抢位置吗？啊！去晚了就没位置了。啊！你这一个担子有多少斤100多斤，抢不到位置。抢不到位置啊！你过去了，穿着这他就够着你收他。那你不接他什么？你接不过完。你给他订个桌不就行？你接不过完。还有背着筐呢。大姐从怀化来的吗？啊。你这背的是什么？水果？水果啊，能卖完吗？今天？卖完。大姐累不累啊？啊，我看累了好多，全是汗啊，身上。啊，这个太辛苦了。哦，这边都背个背篓啊，买菜方便。哦，对。您是专门来买这边的菜吗？啊，对，实惠一点。啊，实惠，卖的便宜一点啊。有100吧，有吗？多1块。OK。大把的有吗？你看了，是大把的，你看了。这个2块钱一把。你看大姐热的，刚才一路小跑过来，全身都汗透了。特别辛苦啊！大娘们都戴着这个头套，然后背着这个箩筐来买菜。大爷怀化的吗？啊，卖多少钱了？哎呀，是多。下午几点钟的车回去啊？哎呀，你看你出了汗，我们喝点水。哦。喝点水。每天都要从湖南到贵州这边来吗？哎，每天来。然后下午回去。哎，下午回去。你们70、80啊，我讲我们只要去点生活，那赚个20-30块钱，就去点体费。那很辛苦啊。啊，我走的话，我的身体好点。